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脸红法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首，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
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叩3叩3叩4叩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松序，滚圆古侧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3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心点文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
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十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姓女王佩仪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黄逢坤熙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黄逢坤熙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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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后学导读到这边，谢谢各位前贤，晚安。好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晚安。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，谢谢大家，大家一起感谢全神慈悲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父母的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